主子，奴才如实禀报，奴才每回去13衙门，都是把蜜心蜡丸放进一只银瓶中，再从银瓶中取出另一只蜡丸，连奴才自己都不知道上司是谁，这是13衙门的规矩。奴才说的句句是实话。哦，起来吧。谢主子。你今后啊，继续的在府中当差啊，并且从今天起给你发双份的饷银。你不是喜欢夫人房里的那个小篮吗？也赏给你。主子，但是你必须给我查出幕后的主使是谁。是，主子，蔡总管突然吐血，奴才们救治不及，死了，死了。猴子，传出话去，说老蔡身染暴疾，不治而亡。这。明相，吏部的年查已经告一段落。这是部你的首批责生名单。既有巡抚3位，道台18位，河都2位，请明相示下。大半是实缺，也是肥缺啊！是，禀明相，这前3位是太子的条子，4到9位是所相提荐的，10到12位是大阿哥提荐的，之后各位才是部你的。这个名单都是遮人耳目用的，皇帝啊。真正要提拔升用的人早就拟好了，在我这儿搁着呢。你先拿去看看吧，啊，如果没有什么异议的话，过几日咱们就上奏请旨啊。是，下官一定细细体会。大人，你没弄错吧？苏麻大师是极尊贵的人，怎么会住在这个地方呢？没错，这就是苏麻大师修行的地方。哦，知道了，知道了。越是简朴，才越显尊贵呀。真不愧是大师啊！好，在此候着。是大人。在佛祖面前说话，李大人不会不自在吧？佛像是你捏的，在下无所谓自在不自在。在苏麻姑姑面前说话，在下倒觉得有些不自在。那就请喝茶吧。啊，有谢了。老祖宗说过，泥菩萨的好处就是不吱声，越不吱声，人们就越信他。李大人就只当没有我，有什么话就和泥菩萨说吧。坐。你要是不想说话，就请喝茶。请苏麻大姑姑指点一条生路。看来我这辈分高了。近些日子老有人给我下跪，闹得我怪不自在的。有什么事儿你就说吧。在下本是一个民间学子，既寒酸又自傲，却久恃大志，此生不谋富贵，不求文达，是要学通古今，跻身于一代鸿儒。然而数年前皇上赐下恩旨，在下一时念动便弃学从政，想着为国为民做一些实事以报皇恩，
不料这官儿越做越上瘾，越做越搁不下，非但没有跻身鸿儒，反而跻身于内阁中枢了。这是自然，书斋寂寞，官场热闹，人呢，寂寞时候盼热闹，热闹的时候盼寂寞。现在你热闹够了，热闹怕了，想回归寂寞，却回不去了。正是啊，非但回不去了，还进了京城，掉进了大染缸里，弄得是生不得，死不得，哭不得，笑不得，连早年间不当心做下的丑事也被人家捏在手里威胁利用了。恭喜李大人，这官场之道原本就是用人之道，你用我，我用你，大伙儿用大伙儿，皇上用天下，李大人又何苦跟他们拧着呢？哎呀，在下岂敢拧着啊，在下是只想顺着，可是顺了这边又拧了那边，顺了那边又拧了这边，在下是左拧右拧，都已经成了一个麻花果子了，再拧在下就断了。这边那边究竟是说哪边啊？大姑姑，你不知道朝廷内明显有两大朋党，一个是国丈所相所额图，背后是太子，一个是国舅明珠明相，身后是胤氏和惠贵妃，在下呢夹在两档子当中啊，左右不敢得罪，前后不敢错步，白日如坐针毡，黑夜福祸难测呀。凭你早已迁出皇宫，身处世外，这么多年了，心如枯井，不问是非，你干嘛要和我说这些？就因为大姑姑不是生死场、是非窝、名利圈里的人，在下才敢跟大姑姑说一说肺腑之言。大姑姑在宫里几十年，却洁身自守，洞若观火，对什么事都了如指掌，却对什么事都一言不发，令在下敬佩不已啊。在下在京城举目无亲，斗胆请大师指点迷津。想出家吗？李光地啊，你仕途得意，可不像是想出家的人呐。啊，仕途得意，却险象环生。想出家，却无家可出。求大师，看在先师的份上，点拨点拨学生吧。你先师是谁呀？伍自由。大师，不知道。没人告诉我。在下犯忌了，求大姑姑宽恕。李广帝，你到我这儿来无非是揣想，皇上相信我，老祖宗也相信我，我是皇上和老祖宗身边最靠得住的人，你想把你的苦衷通过我递到皇上和老祖宗那儿去，这比你自个儿说要管用，是不是？是。我不会给你递话的，自个儿的话得自个儿去说。大姑姑，听着，在我看来，皇上对索明两党早就心中有数，只是人影不发罢了。有些人过于聪明，觉得太子是未来的皇上，忠于太子就等于确保了下半辈子的荣华富贵。可是我劝你，在这个世界上，你只能忠于一个人，那就是皇上，他是这个世界上最了不起的人，必要的时候他也是最无情的人。在下牢记。把你的苦恼和所有见不得人的事儿统统禀告给皇上吧，要杀要罚也得由皇上，你只要问心无愧，
就必有善报。谢大姑姑教诲。在下听说，当年大姑姑为了不做皇上的妃子，抗旨剃度出家，连老祖宗都……啊，过去的事都过去了，你去吧。谢大姑姑。大姑姑，没有话要问吗？我不问，你愿意说就说吧。禀大姑姑，先是吴自由已经去世了。什么时候？八年前，三月初九，就是今天。在下想，皇上是为了大姑姑好。啊，参见所相明相。啊，光帝呀，你看你来的正是时候，一块迎接蒙古王爷吧。啊，走走走，蒙古王爷。啊，德布尊丹尼、查回多尔济，还有图姆桑蒂。这些都是蒙古各部盟的大汗，敢问他们为何进京啊？哼，这几个大汗被噶尔丹打的是屁滚尿流的，草原也丢了，牛羊子民也没了，这不，进京找皇上来申冤叫屈来了。连他们都败了，这噶尔丹岂不是雄踞全蒙了吗？此人野心太大，我看盛极必衰呀。明相有请。啊。什么事啊，皇帝啊？我交给你的折子办得怎么样啊？所相是问帝升督府道台的名册。正是。所相，在下左右为难呐。嗯，命相似乎另有人选了。听朕，明珠这个人暗中结党营私，已非一日，早晚身败名裂。你我可要秉公办差呀！啊，是，是。你照我的名单呈报皇上，在廷议时务必要和我保持一致啊。知道了。哈哈，就请你放心吧，万事由我周旋呢。啊，坐下。哎呀，列位王爷，列位王爷，一路辛苦。列位王爷，皇上叫你们多谢了。啊，请请请。哎呀，你看一路辛苦啊。坐下，你看你。哎呀，请请请。坐下，请请请请请。哎呀，真是。哎呀，这是一路辛苦。这个皇帝啊，请请请，我交给你的折子办得如何了？明相是问帝升督府道台的名册吗？当然。禀明相，下官左右为难呐。啊？所相似乎另有人选了。哎呀，光帝啊，不瞒你说，索额图任人唯亲结党谋私，皇上早就有所警惕了。哎，是吗？跟他靠得太近，无异于取祸之道。下官只想秉公办差，不愿取货呀。哎，这就对了。明采一个不便，你我联名呈报皇上。这，哎呀，听议时只要你我一致，皇上必然准奏。索额图如果挑起什么是非，由老夫担着。知道了。哎，皇帝啊，折子带身上了吗？我估计啊，皇上召见完蒙古王后，就要审议名册了。仍在待诏处封存，速去取来，以备皇上垂询。啊，这
用兵打仗是国之大事，要慎之又慎啊。坐。你们真的愿意让朕替你们主持正义，替天行道？禀大清皇上，蒙古八部盟的大汗已经共同联名立誓，恭请大清皇上出兵剿灭噶尔丹。我等还愿意贡献出所有的金银珠宝、牛羊，充作大清的军饷。好，既然是这样，朕答应你们，剿平噶尔丹之后，凡是你们丧失的土地和子民，各归其主。谢大清皇上。你们是大草原上的王公，在这儿也是王公。从今儿起，北京城就是你们的家，你们愿意住多久就住多久，啊？索图，臣在。传旨，从即日起，凡是避难进京的蒙古汗王，一概享受大清亲王的待遇，妥善安排住处，按月发放月供，不能有一丝一毫的怠慢。臣领旨，谢大清皇上隆恩。打仗打的是银子，虽说我大清粮饷充足，但毕竟多多益善。刚才你们说愿意提供军饷给朕，好，那朕就先收下，就算朕借你们的，待朕灭了噶尔丹以后，分文不少，通通还你们。谨遵大清皇上懿旨。哈哈，王爷就请放心吧，皇上的隆恩厚旨，臣一定在日落之前全都办妥。列位王爷慢走，在下今晚跟列位王爷设宴洗尘。请。明香，老乡，留步。哎，慢走。平安。慢走啊。现在整个蒙古是同仇敌忾，噶尔丹彻底的孤立了。朕上承天意，下顺民心，兵精粮足正是御驾亲征的好机会。什么？圣上要御驾亲征？哎呀，天威所致，噶尔丹束手待毙啊，这正是皇上提必胜之师，行王道平天下的大好时机啊。朕也这么想。不过那时候平三藩打台湾的时候，朕是坐镇京城啊，这次朕要尝一尝披坚执锐的瘾。皇阿玛说了，荡平噶尔丹之后，几十年内大清当再无大的战事，这是天子亲征的最后一次机会。一鼓定乾坤后，皇阿玛再回过头来静心料理万千内务。出征前有几件要紧的事需要办，首先是督府道台的人选，你们斟酌的怎么样了？臣等已有共议啊。皇上，臣等依据年查实际反复斟酌，以拟出名单，请皇上圣断呐。折子呢？李光地取去了啊。李德全，瞧瞧去。这。李大人，皇上要看折子。哦。请李公公代臣呈上此折。哎，李大人为何不亲自呈上？罪臣在此跪候圣旨。嗯。你。哎呀。这个。就是你们万般斟酌的人选名单。是，念给他们听听。这罪臣李光地叩报皇上，臣本是布衣学子，不堪犬马之用，入京以来既难以为臣，又难以做人，
整日如临深渊，如履寒冰。及至今日，罪臣已深感身心焦疲，江郎才尽，身震圣望。罪臣冒死恳求皇上治下恩旨，将臣罢官夺爵，逐出京城，放归于穷乡陋里。李光帝现在何处啊？在待诏处跪候圣旨。传。这。慢。朕在这待烦了，想出去走走。李光帝，听说你要辞官离京是吗？臣害怕在京城死无葬身之地。死无葬身之地，这三尺黄土够葬你的了吧？够了。好，朕马上下旨，在西郊乱坟岗子给你拨三尺黄土葬你的神。谢皇上隆恩。不忙谢，你要想得到那三尺黄土，你还必须和朕说实话。李光帝，你死都不怕，还怕说实话？罪臣不知从何说起。就从督府道台的任生名单说起。既然皇上言讯，罪臣只好斗胆直言了。那份名单上有所相门生四人，名相门生三人，还有你们都给朕进来。说，还有太子殿下安排的三人，大阿哥安排的两人，总共是十二人，而督府之缺总共有七席，根本就无法妥除。皇上，皇上，这李光帝他一派胡言呐！那名单上诸人全都是年差优异者，全都是尽心竭力效忠皇上的臣工啊！微臣不敢假公济私啊！所相也不敢呐。禀皇上，名相所言极是。那名单上所列的诸人，俱都是内阁大臣们公议的。太子与大阿哥从来没有安排过任何人。禀皇阿玛，儿臣绝不敢任用私人，请皇阿玛明察。禀皇阿玛，儿臣也不敢任用私人，请皇阿玛圣断。他们，皇上，明相所向他们串通一气呀、啊！皇上，皇上，这李光帝血口喷人呢、啊，他。皇上，皇上，你的意思是说，朕的亲骨肉和朕的爱卿们合谋陷害你一个人，李光帝，对吧？不，不，罪臣失口，罪臣不敢，罪臣确实是胡言乱语了，请皇上，请皇上赐罪呀、啊。你以为你脑袋上戴的顶戴花翎是个破斗笠？想戴就戴，想摘就摘啊！罪臣死罪！你以为这北京城是个茶馆？你想进就进，想出就出啊！皇上，臣有罪。你说，这，皇上。康熙二十六年，李光帝丧母。在丁忧期间，李光帝竟然干出了无孝无道的禽兽之举，与一个青楼女子通奸。康熙三十一年，这一女子走投无路，于是带着一个五岁的女孩告到了官府。臣一时糊涂，发了恻隐之心，觉得李光帝正在福建筹集粮草，怕妨碍了皇上的平台大业，于是就包容了李光帝。这件事，臣有罪呀。康熙三十一年，这正是你和蓝琪儿私通情书的时候，对吧？
是。把他关起来。李德全，奴才在。赶快准备龙辇，返回乾清宫。皇上，畅城园这里风和日丽，冬暖夏凉，皇上何不在这里调养一下日子呢？这是风和日丽，但是他们把朕搁在朝廷外边了。所相，所相啊，你是吕光帝的大恩人啊，又替他养小妾，又送他房子，可他是怎么报答你的？恩将仇报者，死有余辜。要不是老夫今日在皇上面前苦心周旋，我们大家都下不来台呀。明相，有话你就直说吧。所相，所相，据我看，皇上对你我之间的争斗已十分震怒了。刚才的御前相争几乎祸及太子和大阿哥。四千年的皇朝史可谓血泪斑斑呐、凡是当朝重臣相争相斗，一般来说双方都不会善终啊。尽管如此，重臣之间的争斗仍然不绝于始啊。照在下愚见，争斗的双方如果都聪明的话，就不该强要压倒另一方吧，而应该是双方既有争又有斗，否则迟早双方都会同归于尽的。哎，你这话倒是通情达理，我听着十分的亲切呀。哎呀，所相啊，现在不是斗嘴的时候。三天前我听说贵府的总管老蔡突然暴病而亡，消息传来，我可不感到亲切，而是倍加伤感呐。什么？明珠啊，是你暗查密探，在我府上卧底，监视当朝重臣，你是何居心呐？索额图，明珠对祖宗在天之灵立誓，那个老蔡根本就不是我的耳目，我也不知道此人的来历呀。我明珠对你索额图有再多的不是，也万不敢在贵府安插卧底呀。那老蔡是谁的耳目呢？对，好好想想，他是谁的耳目呢？谁有这么大的神通，敢在当今国丈的府里安插卧底呀？那是皇帝。皇上。啊，苏麻呀。怎么这么快就回京了？朕想你们了。请坐。啊。朕最近有些累。皇上请用茶。这个宝日龙梅让你调教得不错。宝公主聪明过人，琴棋书画沾手便放不下，现在样样入门，待会儿让她给皇上弹奏一曲。李光帝来过这里吧？来过。他都说些什么？他说五次友八年前就去世了。这都怪朕，朕不让人告诉你，怕你伤心。皇上，苏麻早就不是过去的苏麻了。好好，坐，坐下吧。谈起这些，让朕心乱。苏麻，李光帝这个人怎么样啊？天良未泯，才能卓著，只是现在明珠、索额图两党之间进退两难呐。可是他在丁忧期间放浪于青楼，朕最恨的就是这种不孝子孙。皇上，李光帝少年时就被继父赶出家门，他缺少母爱。他还竟敢喜欢兰青，你说他胆子有多大吧？
李光帝胆子是大了点，可他是真心喜欢蓝琪儿啊。所以朕调他进京，入内阁，进尚书房。朕本想好生栽培的，可是他竟要辞官为民。还有今儿个廷议的时候，他当众揭穿索额图和明珠，说他们任人唯亲，连朕都下不了台。这真是书生意气了。不过他说的可能是事实啊。什么事实？苏玛，难道让朕把索额图、明珠、印人、印事他们都罢了不成吗？你知道吗？他们四个人却在异口同声地指责李光帝。皇上，难道要杀了李光帝？朕心有点累，想歇息一会儿。让宝日龙梅给朕弹首曲子吧。是。宝日龙梅。朕要亲征剿灭噶尔丹。皇上，您可当真？八日姑娘心直如水，方可入境啊。皇上，奴婢正在学习。皇上，您刚才说的话。天子无戏言。我终于等到这一天了。苏玛，有空去牢里看看李光帝，让他死得安心一些。哦，别说是朕的意思。是。大姑姑，您这边请。您当心脚底下。给，拿着。奴才不敢。拿着。谢大姑姑。你记住，不准私下用心，不准在饭菜里下毒，不准逼他自尽。是是，奴才万万不敢。带路吧。大姑姑请。请。快快快呀。李光帝，你急什么呀？大姑姑，我是想一死了之。你这一死只会遗臭万年，没人替你伸冤。皇上不会饶了我的。那你就让皇上来杀你，等着上菜吃口。绝不能让人说你是畏罪自尽，这话太难听了。何苦呢？我活着心里难受啊。据我所知，有人比你更难受。李光帝，只要你活着，什么事都可能出现，但如果你死了，那谁都帮不了你。进去，进来。这禀二位娘娘，皇上驾到。啊，你们二位都在这儿。皇上，臣妾正在这儿和惠姐姐说话呢。啊，皇上，臣妾告辞了。啊，哎，等等，外边风大，把这个披上。皇上，披上吧。那臣妾就告辞了。嗯。惠姐姐，你走好。皇上，惠姐姐日夜惦记着您呢。啊，朕知道。
现在他该知足了，高居后宫之尊，身边又有一个大阿哥。哎，听蒙古王爷说，蓝琪哥哥生小孩了。真的？多大了？叫什么名字？已经两岁了，叫阿弥达。天哪，我有外孙了，我都做外祖母了。朕也做外祖父了。啊，噶尔丹对蓝琪儿好吗？蓝琪儿和小外孙身体怎么样？好，好着呢。听那些蒙古王爷们说，噶尔丹待他如若天仙呢。皇上，我做了外祖母，总该表示一下。臣妾想准备一些东西，烧给蓝琪儿。是啊，蓝琪儿最爱吃这些京城小吃了，这孩子是最爱馋这些食品。是，臣妾好生准备着。皇上，您这个外祖父，是不是也该准备给噶尔丹几件礼物呢？啊，应该。朕已经给这个女婿准备好了一份礼物。皇上准备赏他什么礼物？10万铁骑。噶尔丹已经张狂10年了，朕要把爱女下嫁给他。这次朕要御驾亲征，以报国恨家仇。臣妾祝皇上凯旋而归。皇上，求您把蓝琪儿带回来，还有那个孩子也带回来，千万别伤了他。啊，知道。当然，哥哥是咱的女儿嘛。皇上，说，皇上起兵之日，噶尔丹会不会杀了蓝琪儿？不会吧？不知道，不知道。奉大清皇上圣旨，赐噶尔丹和硕公主礼物。走。就。阿弥达，快看呐，这是你外祖母送的。这是你大舅送的，好玩吗？啊！这是你外公送给你的。臣玄烨，谨记列位先祖在天之灵。自康熙18年以来，准噶尔大汗噶尔丹，荼毒蒙古各部盟，侵扰内地，倒行逆施，意在反清称霸。臣玄烨一忍再忍，一让再让，而噶尔丹是一犯再犯，一场大患。应蒙古各部盟的诚请，也为我大清的江山社稷的繁荣昌盛，朕决定替天行道，御驾亲征，并昭告逆首噶尔丹知晓，朕将亲率天兵20万，荡平全蒙。钦此。大汗，好看吗？好看。阿弥达，过来。来。